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塔塔。最近特别想吃面，天气冷的时候呢，来这碗热腾腾的葱烧鸡肉面。这碗汤面层次丰富，味道浓郁，汤头回甘又带有一点辣，每一口都回味无穷。先来准备高汤的部分。高汤的材料表我列在上面，有需要的人请自行取用。我刚好有种迷迭香，加一小株进来增添风味。煮高汤超级简单，不过懒得准备的人呢，也是可以买现成的高汤使用。滚了之后转中小火，大概煮30分钟左右。像这样呢，就有一锅非常美味的鸡肉蔬菜高汤咯。准备2只带骨大鸡腿，这些大概有1公斤左右。带骨的鸡腿肉建议要先汆烫一下，先把水煮到温温的，用温水来汆烫鸡肉，可以保持肉质，又能够去除血沫。冷水汆烫也是可以的，只是鸡肉会煮比较久一点。烫好之后呢，准备1桶冰水，把鸡肉取出来，迅速降温。现在汤上面已经布满浮沫，差不多可以取出来了。汆烫鸡肉不用煮到熟，煮太久鸡肉的风味会流失哦。现在把表面脏脏的地方清洗干净。如果你觉得处理鸡肉很麻烦的话，可以一次多处理一些，放冷冻。这次的酱料比较多，材料表我列在上面，有需要的人请自行截图。现在来准备香料的部分，这是花椒，这是肉桂、八角、月桂叶，还有一些小鱼干跟干贝，这些呢都可以增加汤的鲜味。先来切几片姜片，辣椒是绝对少不了的，大概加入1到2条。蒜苗准备1株，像这样斜切。这些呢就是我们等一下要爆香的新香料。我还会拍一些蒜头来爆香，会更够味哦。葱烧面当然少不了青葱，大概会用到这样的分量。最近葱很贵，但是何必对自己这么小气呢？想吃就吃吧。把这些葱拍一拍，让葱味释放出来。像这样拍一拍后呢，葱也会比较软，不会断裂。然后把整把葱像这样绑在一起，等一下熬汤就不会散掉了。这里呢，我用一个小锅子来煸香料，把花椒、八角、肉桂放进来，加入适量的油，用中火慢慢的煸出香味。大概看到花椒起泡的样子就可以咯。现在把这些香料油过滤出来，香料就不用了，我们只取用一些香气。用这些香料油等一下来爆香。除了香料油之外，拉2片鸡皮出来爆香用。先稍微热一下锅，加入1匙半的香料油，2片鸡皮，放入爆香的姜片、蒜白，挤压一下鸡皮，让鸡皮释放出油脂。差不多看到姜片边缘卷曲，就可以把辣椒放进来爆香了。蒜头也这时候放进来，在锅底挪出一个空间。这时候把辣豆瓣酱跟沙茶酱放进来，糖也放进来炒。现在锅底有点干，加入部分的烧金酒进来，抢出酱香。把这些酱料呢稍微的炒出香气，就可以把鸡肉放进来翻炒。鸡肉有先汆烫过的话，就会比较好翻炒。现在只要把鸡肉均匀的炒上色，让酱料味道吃进去。这时候把酱油倒进来，蚝油也放进来。
继续翻炒入味，把剩余一部分的绍兴酒呛入锅里，充分的拌炒均匀。哇，光是这样一锅，香气就够诱人了。这个就算是加入水进来炖煮，也是一道好菜哦。现在呢，我们把高汤全部的加进来，补上2片月桂叶，接着放入小鱼干跟干贝，增添鲜味。把最后剩下的绍兴酒全部的倒进来，一点五香粉或者胡椒粉，滚了之后补足一些热水进来煮。等到汤再次的滚沸，转中小火，慢慢的炖煮。这时候呢，把葱放在汤上面，熬出味道。慢慢的，葱的甜味就会融进汤里了。我们大概维持小滚的状态，炖煮30到35分钟左右。今天我心情好，自己做了面条。大家准备新鲜的拉面面条就可以了。我这个有加入一点鸡蛋，面条会更营养一点。现在汤已经熬煮的差不多了，来试喝一下汤的味道。如果汤咸味多一点，就补一点热水进来，再熬煮一下。现在呢，把这些葱拿起来。另外，我还要切一点葱花备用。旁边起一锅滚水来煮面。煮面的时间呢，请按照自己的面条做决定哦。滚了之后，加入1杯冷水进来，这样面条会更加的弹牙。这时碗底加入一点葱花，一点白胡椒粉，把热热的面放上来，激发葱的香味。放上鸡腿肉，淋上汤汁。来一点葱花，点缀一下，这样非常诱人的葱烧鸡肉面就完成啦！哇，看起来也太好吃了吧！先来泡一下我饭后的饮料，这是我特调的洛神花柠檬茶，酸酸的，非常解腻哦。搅拌一下。好了，我的肚子已经咕噜咕噜的叫了，那我要开动喽！哇，我自己做的面条也太 Q 了吧！这个汤呢，味道很有层次，不光是咸味而已，还带有一点鲜味，一点辣味，非常的好喝。鸡肉也炖煮得非常入味，不仅嫩，口感也刚刚好。太好喝了！这道葱烧鸡肉面做法虽然繁琐一点，但是非常值得哦。好啦，今天的影片就到这里，喜欢我的分享，记得帮我点赞、点订阅，还要开启小铃铛哦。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